是毋是先来看今仔是521连假的头一天哦，各地拢是真好天、烧热的天气。高速公路落南的方向较塞车，预估今仔的交通量是普通时的1.4倍。国道1号用梅到新竹，国道5号南港到头城，这路段拢个真塞车，时速干那20公里到40公里哦。也毋过高速公路局是表示讲，下晡4点以后车流就会较消透咯。代替伫即届的连假哦，专线嘛加开152班的列车来倒收温。521连假的头一天，日头是真美。根据气象局的资料，这届4天的连假，各地头大部分拢真好天，不少民众嘛趁势出来行踏。高速公路嘛也是来坐车阵。交通部长王国材今仔日早起就去高公局视察交通的情形。因为疫情已经完全解封哈，所以这个交通量比去年的端午节哈增加13%，那已经回到108年的水准哈。高公局表示，今仔日车流以回乡甲旅游为主，国道规港的交通量会到123百万车公里，主要是路南的车流较侪，占60%，是平常时的1.4倍。早起8点开始，车较侪的路段，包括国道1号湖口到新竹，国道3号大溪到关西，中部地区中华到保盐系统路南的方向，甲国道3号快关到雾峰系统。若南部地区主要是国道10号顶金到燕巢系统较会塞车，若往国道5号。早起8点了后，南港到石碇的路段车嘛开始愈来愈多。今仔日高速公路按算到下晡4点，车流就会较消透。要前往国五的宜兰地区、花东地区的朋友们，我们可以在下午的5点之后再出发。明天国道的交通状况会跟今天差不多，但是北上的车流也会稍微出现一点哦。那预计全日的交通量大概也是122百万车公里左右，跟今天不会有太大的差异。影响521连假民众回乡甲旅游的需求，代替6月21至6月26，专线有加开152班列车来收温。嘛提醒民众出门进前，除了会当先了解交通上新的消息，出去佚佗嘛要注意安全。记者邱丹妮、林小凯台北报道。